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题哈，它说一条直线 L 会过这个点，而且题目说这条直线有什么特征？它 A 轴与 Y 轴截距和为6，求 L 直线翻成4，这样行不行？怎么算？哎，你看一下这题有什么特征？我一再强调，我们求直线，直线灵魂是什么东西？斜率。我只要把直线斜率算出来，对吧？我就可以把直线 AB 找到，对不对？我之后再把后面 K 把它算出来嘛，这是我们最常用求直线的方法。但是你看这一题，这里有什么特征？他说过这个点，而且 A 轴与 Y 轴截距和为6。老师想请问一下，凭着这两句话，有办法找到斜率吗？没办法，可不可以？所以说这里没办法求斜率，对吧？所以没办法求斜率的时候，这时候基本上这种题目就不好算了，这样行不行？好，所以说以后看到这种题目有两个特征。第一个特征好不好？这种题目比较特殊，好不好？它有两个特征。第一个特征，它没有斜率，找不到斜率，找到斜率就直接用斜率来算，就不用啰嗦了嘛。那这里没有斜率，这第一个特征。第二个特征，它要告诉我 A 轴与 Y 轴截距和，对吧？正常来讲没有斜率，你也许可以去假设斜率，但是这里有特征，它什么特征？它告诉我 A 轴与 Y 轴截距和为几？为6。所以说它虽然没有斜率，对吧？而且它与两轴截距有关。以后只要碰到这种题型，没有斜率，那和两轴截距有关，麻烦你这时候不要客气，就只用什么式？截距式来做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哈。所以两个特征，第一个没有斜率，第二个特征与两轴截距有关，我们这时候用截距式来算。怎么说？我去假设这条直线 A 轴截距叫 A，Y 轴截距叫 B， 所以说去假设这条直线是几 ？A 分之 x 加上 B 分之 y 等于一。你听清楚哦，这个 A代表 x 轴截距 ，B 代表 y 轴截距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所以说我这时候用截距式来算，去假设是 A 分之 x 加上 B 分之 y 等于一，想办法把 AB 算出来，是答案就出来了。怎么说？怎么算？看这边，他说 L 过这个点，一二，有看到？这条直线会经过这个点，对不对？可见这时候 x 用1代 ，y 用2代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哦，会经过它嘛。所以说把 x 用1代 ，y 用2代带进去，所以说这条直线写出来是几 ？a 分之一加上 b 分之二等于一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吧？好，会经过这个点嘛，所以 x 用1代 ，y 用2代嘛，所以 a 分之一加 b 分之二等于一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是第一个条件。第二条件，他说 A 轴与 Y 轴截距和为几？6。告诉我 A 轴截距是几 ？A。Y 轴截距是几 ？B。所以说把 A 轴截距和 Y 轴截距加起来，所以 A 加 B 等于几？6。写到这边，麻烦你把联立把 AB 算出来，这样行不行？那问题来了，老师想起来这时候怎么联立？麻烦你联立有什么联立？加减消去，用什么？用加减消去法可以吗？不行。所以说这时候用什么？用代入消去法行不行？怎么代？你看一下 A 加 B 是等于 6， 对不对？所以说你要把 A 移过来还是把 B 移过来都可以哦，好不好？我们移几？我们去把什么？把 B 移过来行不行？所以 A 等于几？6减 B， 把它带进去行不行？所以说这个 A 的地方用起来用6减 B 带进去，带下去是几？6减 B 分之1加上 B 分之2等于1。麻烦你想办法把 B 算出来，怎么算？有分母喜不喜欢？不喜欢。所以说麻烦你把这样去分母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怎么去分母？把大家同乘几 ？B 乘上6减 B。好，你看一下，把它乘它。6减 B 消掉之后剩几 ？B， 这样行不行？再把它乘它 ，B B 二消掉之后剩几？两倍的6减 B， 把它乘它变成 B 乘上6减 B， 这样行不行？写到这边，麻烦你把它整理一下好不好？我们加一点点心算好不好？把2乘进去，
12-2b， 把这边乘进去， 6b 减掉 b 平方，减掉 b 平方一块 b 平方， b 减 2b 负 b， 6b 一块变负 7b， 再加12，所以把它算出来是 b 平方，算出来是 b 平方减 7b 加12等于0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哈 ，OK， 麻烦你把它抓起来，因式分解求 b 行不行？把它分解出来得到 b 减3乘上 b 减4等于0，这样可不可以？所以说老师就可以算出来 b 是几？3或是几？4。算出 b 不要高兴，你还要去把谁算出来？把 a 算出来。那 B 这边有几个答案？有两个答案吗？所以说麻烦你把 B 等于3和 B 等于4带进去，去把 A 算出来。B 等于3的时候，所以说告诉我 A 也是几？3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哈。所以说这时候可以写出来自己，这时候可以写出来自己，三分之 S 加上三分之 Y 等于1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哦。这时候把 AB 带进去嘛，是三分之 A 加上三分之 Y 等于1，最后去分母同乘3，得到 S 加 Y 等于3。来，这第一组答案。第二组 B 等于4带进去， B 是 4， 可见 A 就是几？ 2。 所以 A 是 2， B 是 4， 写进去变成二分之 S 加上四分之 Y 等于1，最后把它解开，去分母同乘4，这样行不行？得到2S 加 Y 等于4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得到这里有几个答案？有两个答案，这样行不行？好，写到这边后，麻烦你把这里把答案整理一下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后，我们等一下休息一下，我们等一下再继续 ，OK。